团结防疫，守住基隆。团结防疫，守住基隆。在立法委员蔡适应的积极协调下，与民间单位共同捐赠这个相当好用的防疫消毒门，让这些第一线员警跟邮差回到办公室前能够彻底的全身消毒，这对保护第一线人员跟办公室安全相当的有用。因为它这是自动感应的，所以你走进来就最好就让它整个喷一次，因为它时间也不会很长。那你再一次那个哈，然后慢慢转个圈，这个就最好让它左右再做一次也没关系，反正就是要那个。然后这个在转的时候，因为你手部还是没有那个，手部可以接触，然后再来搓，它就会有湿的。那等于说这边上上下下这都差不多。如果有些有必要，脚也可以抬一下，这个脚也可以抬。那你看手脚头部位都有差不多，你就觉得说你头部不够的，你也可以这样子，那么都很好。听说那根据数字是它的防疫的这个灭菌灭毒的效力是99.9%，那不是我讲的，是国防部的这个 P4 实验室来强调的。同仁能够回来邮局的时候能够受到这样一个喷雾的消毒啊，然后我们再回到邮局里面，因为每天出去外面确实很多，面对太多的人，那目前的邮件量外面的投递公司都不送了，通通丢给邮局了，所以特别送给我们这样一座的防疫门哈，然后来守护我们邮局的同仁跟基隆市民的安全跟健康哈。那在这边表达非常的诚挚的感谢，谢谢。所以一线同仁的身体的状况其实非常的一个重要，但是维护我们台湾社会正常运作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能量。这段期间以来，我们第一线的工作人员都非常的辛苦，所以警察局的部分，市政府现在已经编列相关的人员已经在施打疫苗了。那另外邮局的部分，昨天中央疫情中心也已经公布把它列为优先施打的名单，就邮局第一线的工作人员吼，所以在这个部分近期他们也会做全面性的施打疫苗，让他们未来在执行工作上能够更加的安全。那最后我要替邮局说一句话，就是说最近很多这段期间，因为中央疫情中心有宣导大家减少出门的过程，那因此有许多人采取网络购物。那网络的购物因为现在量太多了，所以整个邮政或者是很多的物流公司有延宕送件的事情，那也请各位好朋友能够耐心等候，我想他们会尽速把你订购的物品都送到你的手上。团结防疫，记者黄日升，基隆报道。